核爆，核电厂会爆炸吗？核能是中子撞击铀原子核，使其分裂后所产生的能量，期间并会伴随辐射的产生。核分裂反应后附带产生的是高能量快中子，因核电厂铀燃料中的铀235浓化度只有5%。快中子需经缓和剂水减速为低能量的热中子后，方可有效引发下一个核分裂反应，并产生出设定的能量。让我们来认识一下核电厂以及核子武器原子弹浓化度及其差异性。核电厂的铀燃料中的铀235浓化度低于5%。武器级原子弹的铀燃料中的铀235浓化度超过90%。原子弹的燃料配置密度高且外壳有中子反射体，所以可禁用快中子引发连锁式的核分裂反应。更具体一点来说，核电厂的铀燃料中的铀，以及武器级原子弹铀燃料中的铀，除了浓化度的部分，核能电厂的燃料是二氧化铀，原子弹的燃料是金属铀。核能电厂的是陶瓷结构，熔点摄氏2850度，而原子弹的熔点摄氏1100度。核能电厂的燃料铀温度改变无径向变化，而原子弹的温度改变至熔点前会出现3种不同的径向变化。原子弹燃料的金属铀化学性质不如核能电厂的燃料二氧化铀稳定。总而言之，核电厂中的核燃料不可与原子弹相提并论，也不可能出现核爆的情况。同理，用过的核燃料更不会有核爆的问题。让我们来假设一下，在最坏的情况下，哪怕有一帮科学家彻底疯了，要自爆核电厂以报复人类，核电厂也不会像原子弹一样爆炸。你可能会获得一次常规的爆炸，像动作电影里一样，几幢房子被炸毁，但绝不是核爆，因为原材料的纯度远远不够。简单来说，核子弹就像是酒精浓度90%的工业用酒精，一点火马上烧给你看。核能电厂燃料棒就像是酒精浓度5%的啤酒，点火根本烧不起来。换个角度说，如果核爆炸这么容易，某些国家早就有核武器了。事实上，维持核电厂反应堆中的链式反应是很不容易的，以至于如果失控，链式反应会立即停止。燃料会继续变热，像日本这样需要灌水冷却，但这种变热不是链式反应。也就是说，哪怕你不管了，让燃料自己慢慢冷却，它也不会发生核爆。在最坏的情况下，核污染是有可能的，但这不是核弹爆炸。核电厂核弹爆炸几率等于0。